咱俩结婚的话，你们那有多少彩礼啊？嗯，一般就10万左右吧。一般10万，那咱俩关系一般不一般？不一般呀。咱们这么深厚的感情，你到时候就给我15万得了。我给你啊？那一般不都是男孩给女孩吗？彩礼呀。你看，我就说你不太聪明嘛。我让你给我彩礼，我是为了你着想。怎么事儿啊？不明白，那我给你捋捋啊。你去上班的时候，谁给你发工资？老板呀。那你给工资听谁的？听老板的。为啥？是不是因为他给你花钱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平常出去按摩洗个脚，那师傅为啥给咱们服务的好好的？这是为啥？我花钱了，消费了。对呀，那你看哈，以后咱俩结婚了，你想让谁听谁的？那肯定是想让你听我的。那我为啥会听你的？你得干嘛？钱。哎，对，那这钱不就是你给我的彩礼吗？明白了没？嗯，但是我们家现在没有那么多钱呀。那你让你家人借不就得了？你那七大姑八大姨的平常不是催得很吗？让他凑凑这彩礼钱不就有了？而且这以后你给家里面，我敢说一个不字吗？不敢啊。对。嗯，我现在就让我爸妈凑钱去。去吧，宝贝儿，多要点啊，成了我带你去吃火锅。